嗯。大胆九王，居然差遣下人行刺太子妃！太子殿下，娘娘深夜流落在外，臣弟怕娘娘清誉受损，便容留娘娘在臣弟帐中休息。我的遇刺与九王毫无关系，反而是九王的人救了我。那行刺之人已经拿去审问了，原来幕后指使另有其人。可知是何人所为？还不就是刺客是我一个人审的，还没有说出幕后指使是谁，便挥刀自宫而亡了。自宫？他自宫前都说了什么？并未说出有用的消息。快去保护娘娘！娘爷，快跑！娘娘，快跑！快跑！你去保护娘娘！太子殿下危险！这是几个刺客，又能奈我何？扔开！卑职奉了皇上的旨意，要保护太子殿下的安全，恕卑职不能从命。保护好太子殿下！这是哪门哪派的武功？不知道，看起来挺厉害的。管他哪门哪派，上！快走！太子殿下，我等已将刺客击溃，卑职这就去四处看一下，是否有同伙。
你们这群废物！怎么办？试试游到下游去。走。九王，走。张鹏鹏是不会睡的。太子殿下，我等刚刚又制服2个刺客，还请殿下速速随我们回去。这个地方不安全，刺客随时有可能第2次偷袭。张鹏鹏，张鹏鹏，你是喜欢温润如玉、成熟稳重，还是喜欢浪漫洒脱、年少英俊？其实喜欢什么样的人呢，不重要，重要的是那个人是谁。我和老九，谁更讨女人的欢心？你终究还是选错了。殿下，殿下，殿下，殿下！抱紧你的体温，我心跳都火爆。把这条河给我收遍了。是。别跟着我，你们去那边搜，我往那边搜。是。我现在已经是你的太子妃了。张鹏鹏，你的命是我的，你不准死，我不准你死。